被老黑这该溜子一样的步伐，倒是很符合他恶霸的气质。他不仅操控自己的奇葩飞船攻占星球，还派出了黑暗独眼巨人攻打光之国。赛罗也不惯着他们，冲上去就打。可他低估了这群机器人的实力，几个回合就被对方拿捏了。就在机器人要发射光线时，赛文及时出现扑倒了敌人。赛罗见状，先是一个倒挂金钩挣脱，然后暴踩地面，但很快父子俩就被围住了。当机器人发出光线时，他俩飞上天空，趁机甩出头镖。一只漏网之鱼想要逃跑，赛罗直接把头镖放在胸前，发射出赛罗双射线，打爆了黑暗独眼巨人。半空中，一个绿色的能量装置掉了下来，被光之国的众奥当成了重点研究对象。里面的矿石蕴含强大的能量，不是他们这个宇宙的物质。艾迪走上前伸出了手，这时一股黑色能量冒了出来，指向了别的宇宙。众奥经过协商，决定调查一番。奥父表示集合光之国的所有能量，只能送一个奥特曼去别的宇宙。于是赛罗站出来了，我倒要看看是哪个该溜子侵犯了我的肖像权。临别前，赛文递给儿子一个奥特充电宝，里面所蕴含的等离子火花能量可以支撑3次变身。听完老父亲的碎碎念后，赛罗就飞到了半空中，下面的众奥集体释放能量光线，为赛罗凝聚出能量球，送他前往别的宇宙调查。到达目的地后，他被阿努星的光芒所吸引。刚到这里，舅舅下了一对掉落悬崖的兄弟。原来这里遭受了贝利亚军队的侵略，哥哥兰被打成了重伤。没一会，赛罗的红灯亮了，他不能吸收这里太阳的能量。为了减少能量的消耗，同时也是为了救下濒临死亡的兰，赛罗选择和兰进行了奥特合体。醒来后，为了躲避机器人的攻击，他们躲进了山洞里。赛罗也从小的这里得知了一种名为艾美拉鲁的矿石，他立刻明白黑暗独眼巨人体内的能量就是这种矿石提供的。就在这时，机器人发现了他们，千钧一发之际，地上出现的红色光圈将他俩吸了进去，然后一架飞船缓慢升空，将他们带到宇宙外躲避抓捕。原来是艾斯美拉达王国的公主救了他们，她的星球被贝利亚占领了，所以逃亡到了阿奴星。小德一听他这么可怜，就主动伸手和他做朋友。公主也被小德那纯真的善意打动。就在三人把手握在一起时，帕拉吉之盾的碎片亮了。在这片宇宙中流传着这样一个传说，得帕拉吉之盾者就可以获得强大的诺亚之力。于是他们来到岩之海贼的领地，想要打听帕拉吉之盾的下落。火焰战士这招撩发是真的帅，赛罗表明自己的身份后，就摆了个自以为很帅的姿势，结果被火焰战士一拳打飞了，顺便还展示了一波肉身拖地的绝活来缓解尴尬。火焰战士可不管这么多，手上的拳头一点都不给他面子，这招撩发的动作简直是 YYDS， 越看越帅。赛罗不乐意了，抢我风头是吧？火焰战士摆好架势，他只和得到自己承认的对手说话，这一拳隔着屏幕都感觉很疼。不过赛罗这嚣张的样子，有点像是在模仿李小龙。起身的火焰战士怒了，奶奶个腿，冲上去就是干。双方打得有来有回，势均力敌。突然，火焰战士抓住了赛罗的破绽，将其摔倒在地，然后走过去把他抱起来，脑袋朝下猛地一砸，可惜力道不太够，被起身的赛罗掀翻在地。赛罗也有样学样，但他就比较狠了，直接把火焰战士抛飞到半空中，然后飞上去抱着，来了波小李的表莲华。好家伙，看来赛罗还是比较记仇的。火焰战士算是认栽了。得知赛罗是来打听帕拉吉之盾的消息后，就劝他放弃。虽然我知道东西在哪，但你没有解开封印的碎片啊！要是面具能动，估计赛罗嘴都要笑裂开了，因为晓得胸口挂的正是解开封印的碎片。火焰战士愣住了。突然，不远处出现了大量的舰队，原来是贝利亚手下的参谋长科尼来了。由于敌人实在太多，火焰战士打开了胸口的能量罩，让自己全身燃起火焰，然后扭头告诉赛罗，帕拉吉之盾就在镜之星。说完就冲进了全是燃料的海洋，利用巨大的爆炸逼退了贝利亚的军队。来不及悲伤，赛罗等人立马前往了镜之星。不幸的是，镜子骑士的灵魂遭到了黑暗的侵蚀。当初他为了护送公主离开艾斯美拉达的王宫，结果被凯撒贝利亚从后面偷袭，在他的体内注入了大量的黑暗能量。迫于无奈，镜子骑士只好将自己封印起来。赛罗得知缘由后，来到镜子骑士面前，决定帮他找回自我。经过一番打斗，赛罗暂时控制住了镜子骑士，只不过他这手的位置似乎有点上头。为了清除镜骑士体内的黑暗之力，赛罗将体内的正义之光注入到镜子骑士体内，成功净化了他体内的黑暗能量。可还没来得及高兴，贝利亚麾下的钢铁将军就带着舰队来了。于是镜子骑士出去迎敌，赛罗等人则是来到圣地取帕拉吉之盾。当小德把解开封印的碎片放上去后，帕拉吉之盾进化为了齑粉。小德一时之间无法接受这个事实。就在这时，周围一阵地动山摇，原来是钢铁将军的攻击让圣地受到了影响。赛罗赶紧召唤出变身器，可他只剩这最后一次机会了，于是把眼镜对折，变成一把手枪，化解小德和公主的危机。这时，一个石头砸到了他的手臂，赛罗见状，赶紧跟着跳了下去，想要拿回变身器，可却跌入了一片黑暗空间内。手爪形状的飞船镶嵌在一颗星球上，凯撒贝利亚居高临下看着被自己囚禁的赛罗，贝利亚不打算处死他，而是派出了100万台黑暗独眼巨人攻打光之国，并投屏过来给赛罗欣赏，让他亲眼看着自己的兄弟们挨打，却什么也做不了。好毒辣的手段，简直是杀人诛心！就在贝利亚得
得一时，镜子骑士趁机出手，救下了被囚禁的赛罗。紧接着，公主的飞船发射激光，打飞了贝利亚手中的变身器。镜子骑士赶紧把赛罗扔过去，成功拿到了变身器。不得不说，这波变身是真的帅。伴随一阵光芒闪过，赛罗终于完成了变身，开局就直接发射光线。贝利亚的手下赶紧挡在前面，仇人见面分外眼红。再加上刚才贝利亚对赛罗的折磨，简直让赛罗窝了一肚子火。他俩也从飞船内打到了飞船外，落地的贝利亚秀出了美甲，赛罗直接甩出了头镖，然后冲过去一个奥特飞踢将其踹飞。不得不说，贝利亚这美甲的质量挺好的，竟然能挡住赛罗的奥特飞踢。贝利亚发射出蒂斯修姆光线，赛罗发射出赛罗双射线。自古以来，但凡是对波，左边必输，就算是赛罗也不例外，被蒂斯修姆光线直接击中。此时的贝利亚玩够了，他要打出自己的底牌了。贝利亚来到自己存放艾美拉鲁矿石的地方，吸收了所有矿石里的能量，滔天的绿色光芒冲天而起。至此，电弧贝利亚诞生了。他紧紧握住手里的赛罗，打算像捏死蚂蚁那样灭了他。危急关头，一道火焰飞了过来，撞向了电弧贝利亚的手。原来是火焰战士来救场了。他当初没有被炸死，一同前来支援的还有炎之海盗、镜之星的舰队以及阿努星的战舰。他们打得贝利亚军队节节败退。见状，愤怒的电弧贝利亚直接释放大招电弧蒂斯修姆光线，企图摧毁艾斯美拉达星球。赛罗等人赶紧释放防御护盾抵挡，但护盾很快就被打出了缺口。此时的赛罗也已经撑不住了，他的红灯疯狂闪烁，逐渐熄灭，不甘的倒下了。可就在这时，旁边的钢铁武士、火焰战士以及镜子骑士亮起的光芒冲天而起，在空中汇聚。不远处的海盗、王宫里的人还有各大舰队纷纷响应，汇聚出无数的光芒射向天空。至此，神秘四奥之一的诺亚奥特曼现身了。他不仅救活了赛罗，还赐予了他帕拉吉之盾。得到神器的赛罗简直不要太猛，随手一剑就把电弧贝利亚的飞船切成两半。紧接着，赛罗把帕拉吉之盾变成了长弓，并把大家汇聚的希望之光注入其中，射出了毁天灭地的一剑。电弧贝利亚想要反抗，但最终还是被一剑贯穿了身体。一阵巨大的爆炸过后，电弧贝利亚不甘的倒下了。与此同时，光之国的众奥们也歼灭了来犯的黑暗独眼巨人。之后，完成任务的赛罗准备返回光之国了。途中，火焰战士、镜子骑士以及钢铁武士跟了过来，想要和赛罗一起惩奸除恶。于是赛罗决定组建新的宇宙警备队，从此一起维护宇宙和平。